张伟民53岁，男，山东人，工程兵指挥学院大专，政治经济专业。各位老师好，我是张伟民，今年53岁，来自江苏省，到目前一直从事文字工作，荣获国家政法综治好新闻三等奖，江苏省法治好新闻三等奖，写过剧本、歌词，给单位做过公众号，浏览量是80多万，点赞的是4760多个。今天第一次面向社会求职，主要是从事文字工作的，比如单位的内部报刊、简报、公众号、短视频和这个抖音的编剧、文案，谢谢。53了，退休啦？对。我们从头说起啊，就是这都是你获奖的这个作品是吧？发表的作品？不是，这个第二部分呢是他从3月份出台文件，我是从3月份到年底发表的。那谁动了我的太阳里面写的是什么内容？就是那个，就是规划的一种叫，前面的楼房不要挡着后面的楼房，这个名字非常好。后来好几个那个报社和杂志社的编辑，他说我就相中了你这个题目。再后来有很多文章，他都是模仿了这个文章，有好多篇。其实你看他那个谁动了我的太阳，他是写的他的工作，他是规划局的。他的规划局讲什么呀？我得科学规划、合理规划。有那个违法的那个违法建筑挡着别人家的光了，这谁耽误动了我的太阳？这个名字是在这儿来的，是吧？很适合你们。这个确实很遗憾。如果是大学本科毕业生啊，应届生，人家能写就行呗。不是，他是属于退休了。退休又怎么了？我们在用人上有一些硬性要求，在座的各位可你们有可能那个用人可能也没有这方面的。来，小青。好，那个张伟民先生，首先真的不好意思啊，我们这边确实招聘不了您，但您的成绩我那个努力学习当中，谢谢啊。对，我很奇怪，为什么就招不了呢？他退休了不能签劳动合同，劳务合同也可以的呀。我们关于这个劳务合同正在探索当中，争取将来看看能不能有没有机会实现，现在不行。我觉得这个他在这个尤其抖音啊，这个短视频方面啊，就既然有这方面的这个兴趣啊，现在已经做得很好了，我觉得这个未来还可以有更大影响。但是大哥最自信的还是文字，对吧？就是我们身边有很多靠文章改变命运的人啊，实现了自己的梦想，实现自己的人生光荣与梦想。我觉得您不能因为他年龄的问题就遗失掉一个这么好的人才，所以你们应该都是文字工作爱好者，要更要惺惺相惜。我想知道学历到底是，如果他的文字很棒，他会有机会吗？没有机会。不为难那个小青和老刘了，这个他们呢也这个身不由己啊。但是您录节目录多了，你就会知道，在这个舞台上说套话是没有用的。你除非就是说你直接拿到了张大哥的文章，你学的不行，没达到我们的要求，可以，你文章都没看到，直接以学历和年龄就把他给否了，是不符合非你莫属这个职场舞台的。对呀，不是，就是其实我从这个他的介绍中已经其实大致会了解他的文字水平。这个有点主观。但是人家怀才不遇呢。对，但是回过来，我会觉得，突然我有一种想法，就可能是我觉得那个大哥可能他的文字更适合体制型的这样的东西，反而呢就是大哥没带来，我本来说我看一下你的文章。会看刚才那个题目，公众号上有没有？公众号名字，我天哪，你公众号名字也不记得？比来比往，找到了，给我来看看这个大哥的文笔怎么样？名字叫理发也不易。不是你想理就能理，往大处说是给国家和人民群众的生命财产带来重大损失，往小理说确确实实给每个人的生活和工作带来很多不便。与本人而言，感受最深的莫过于理发。哎，我有点兴趣往下读，哎，我觉得还有点意思，但是不一定符合新华社和人民网的一些稿件的要求。但你真的可以，你就做自己嘛，写这个挺有意思的。
是吧？我们也看过很多公众号，好些年轻人写的倒挺没劲，他写的挺有意思的。一个理发你都写的这么有滋有味，可见大哥是个热爱生活的。其实我觉得张大哥刚才那篇文章，我觉得甚至我会感觉是个年轻人写的，那个文笔那个感触，这么年轻的年纪站在这个舞台上哈，我觉得还是一种勇气，是吧？年轻的，所以值得，我觉得值得很多人学习，至少我们年轻人学习啊。所以我觉得，找工作呢，最终找到一份工作是结果，但这个过程当中，我觉得也是学习的过程，你也放平心态。我想对张大哥说的是，我觉得您50多岁的人生，您相当于是又一次绽放，重新归零。因为以前职场是打工雇佣关系，但是未来可能每个人一部手机，它可以变成一个自媒体，变成一个自己的企业家，所以你有无限可能。而且你的生涯彩虹，它是又有一个新的绚烂，你有文笔，我觉得你一定能写出来让所有人看到为之动容的文章，期待您一直坚持写。好，谢谢。我建议你马上回去写一篇文章，就是《非你莫属应聘之50而已》，好不好？最后我想呢，因为我的父亲啊也是一个老记者。您多大年纪？我不到50。哎，您来，因为我的父母呢跟他经历很相似，我的父母都是做记者的啊，做报道的。然后呢，我的父亲今年已经81岁了啊。那么这个昨天呢，我的父亲写了首散文诗啊，这个他呢发在他的一个也是现在都是新产品嘛啊，都是新媒体产品啊。他说：“生活就是这样，总有一段经历让你恋恋不舍，总有一段故事让你念念不忘，总有一段情感让你耿耿于怀，也会总有一段欢乐让你无比闪光。过往风景都会化作一缕云烟，在岁月的风中飘飘荡荡。不是所有的播种都会开花结果，不是所有的付出都会有丰收的报偿。开心过，伤心过。”今天明天想得开便是晴天，太阳月亮看得见才有光芒。哇，刘总这个好棒。哇，这首诗写的是真好。所以这样，您干脆还是代表小青和你，代表你们这样的工作性质的单位来说一下，你们来到这个舞台到底招什么样的人才。其实呢，我呢是现在需要的是招销售和技术。哦，叫销售、啊、销售和技术啊。什么销售？就是我们大数据产品的销售，它主要是为各地的党政机关服务的。我说一个最简单的产品，我们大概有很多产品，就有一个产品呢，今年1月15号，我在太原卫星发射中心，眼看着长征火箭把我们的人民一号卫星送上太空。那么今年的9月15号，我们将送12颗卫星上去。那么我们卫星送上去干什么呢？2026年，我们想送上去90颗卫星。那么当完成空天信息空这个卫星组网以后呢，我们要把我们的卫星数据用于农业啊，给很多地方政府农业，你的防灾害，你的这个农业种植发挥作用，包括我们的应急管理发挥作用。其实呢，我们这个可能这种销售呢，因为它太带有这个现在这个互联网大数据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技术含量了啊。但是不管怎么样，我觉得像他这样的，我觉得还能继续发挥他的作用。明白 啊！谢谢老刘，谢谢老刘，谢谢你啊。这样，我问一下那个大哥哈，因为其实我跟刘总我们都挺喜欢你的，是这样，因为刘总他是做这个就是私人影吧的啊，所以要不然这样吧，因为比如说假如说马上7夕了，那你呢可不可以就是围绕这个私人影吧，给他做一个这个想一篇文案，来宣传一下七夕节。谁动了我的女朋友？大哥一直重复说没那么快，极致化的表现他可能不行，但我们看他的文章，写你这种公众号文章是没什么问题，应该是没问题，真是没问题，真是没问题。那您这样跟我们讲一篇，就是您看过的电影当中，你想给大家推荐一个片子，简单的说一下好不好？哎，这可以。您最近看了什么电影吗？印象最深的就是郭晓霄的《火花》。你说一下，描述一下。我就直接想不出那个情节了，已经。行，您考虑一下吧，好吧。您要求薪资多少钱来着？我有些自媒体编辑的话就是8000。8000啊，高了一点。我是第一次推销自己，我也不知道这个。如果给您供稿的话，按4000的底薪，然后
写多少篇按多少提成，可以吗？那也可以啊。我们来第一轮选择徐虎伦。咋了？问了一堆问题，突然把灯给灭了，灭得这么惨无人道，我就没搞懂啥意思。别说4000块钱，他又不用去你那上班，在家里面给你提供稿子嘛，一篇稿子给多少钱？这不挺好的吗？4000块钱底薪嘛，又不高。企业有自己的考虑吧，主要是刚才大哥有两句话，让这个可能让刘总感觉有一些不太适合这个岗位。第一，他好久没看电影了，他不看电影。第二呢，是这个大哥对于这份工作本身的薪酬期望还挺高。我不知道，我是第一次。您这样吧，你其实你也可以供稿，你以后自己写可以供稿。光现在好多公众号招这样的写手。在家就能工作，好不好？好，谢谢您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好不好？好，谢谢，再见。好，谢谢。